离奇的自杀案件却成为10多年前此地的一场梦魇。因为军营里的阿兵哥不敬的言辞态度，卧轨死亡的老伯竟然就在这里徘徊不去。许多灵异现象因而常发生在阿兵哥身上，受到亡灵影响的阿兵哥就此疯癫一生。而这样的传闻是否真的就是亡灵作祟的原因呢？之后附近居民所遇到的暗夜游魂，是否就是卧轨亡灵的求救讯息呢？这一次外警队头一次遭受前所未有的冲击，灵异街兵能够顺利的完成任务吗？打开讲，Amy，不要跑！快点！各位观众朋友，大家晚安，欢迎收看《鬼话连篇》，我是焦志芳，我是李冠莹。我们中国人常说啊，死者为大，因为人死了以后呢，往往就是好像最高的，所以呢，所有的活着的人都极尽可能的来在这段时间对死者表达最高的敬意、最崇挚的敬意。比如说去上香啦，或者去鞠躬，也因此呢，造成有一些不孝的殡葬业者利用这样子的机会去敲诈死者家属。比如这个地方有什么规费，这个地方有什么样子的规费，对不对？家属变得不胜其扰。因此呢，最近这段时间呢，好像台北市政府在极力的去清除这些事情，结果逼到一定的程序之后，反而让殡葬业者开始有些反弹。其实我听过说那个就是有人在医院，然后把尸体送到殡仪馆的时候，2家殡仪馆那边抢不停，然后不放尸体，然后那2个就抢啊，那就是为了那个钱啊。对，甚至还有一个这样子的骨灰坛，要叫价到10几万的都有。老师，你觉得像这样子10几万、几十万的行情，它合理吗？有必要吗？其实当然是不合理啦。不过因为有时候他们殡葬业者，因为他们有自己的一套自己所谓的法规，那甚至我们讲说，甚至还有这个地区性的那个，比如说，有时候发生车祸，这个警察到这个现场去，另外一个殡葬业的车子开到那边去，他尸体不让他载走，然后他就跟我现在要验要怎么样，然后过了一会儿，另外一台来了，他马上就赶快抬了，就也有勾结，就对，所以也有这样的情形，所以难免就是说，我们讲说，有时候变这方面会比较不容易去规范，所以应该是要定义一个比较正确的一个那个来去规范。他们就抓住活人哦，就是为死者很舍得花，就因为死者为大，很舍得花，就是死者为大这一句话涵盖了所有的事情。对，好了，今天我们灵异最前线究竟是什么样子的一个故事背景呢？来，丸子妹。没有，今天我们来到的就是一个废墟的军营。那可能军营大家来说啊，可能没什么，但是它比较特殊的地方就是说，它的附近有一个铁轨，就是铁路行进的道路。对。那原本这个军营，因为它算是比较小型的那种驻扎单位，其实平常来讲的话很平静，没有什么事情发生。对。那就是因为有一个老伯伯，可能是因为家庭的因素，就想不开卧轨自杀了。对。那因为就在军营旁边嘛，那所以理当这些就是这些军人可能就要出来帮忙处理一下善后之类的。是。对。那就是说有一个军人他在处理的时候呢，他可能觉得说，哎呀，怎么这么衰啊？轮到我要来搬尸体，我要好好的站岗，我为什么要来搬这个尸体？可他讲出了一些很不尊敬这个死者的话，就开始鬼影重重，然后传闻很多。现在啊，我们看到的这一排的这个铁轨啊，就是我们讲到说，在我们这次对跟军营有关系的，听说这一段路呢，常常有人在这一段就是跳火车自杀，或者是甚至于在最后这个军营要搬走之前呢，发现一件很严重的事情，就是有个老伯伯，因为他的儿子不孝顺，所以他就在这边卧轨。对，然后他卧轨了之后呢，就没有想到说他被火车一连拖了100多公尺、200多公尺，结果没有想到呢，就是他的骨肉都分离了，然后因此就是这个军营里面的人去处理这样的事情。各位观众，我们今天灵异最前线呢，来到这个地方呢，是一个废弃的军营。那听说呢，这个军营废弃了之后呢，里面有很多的传闻，但是传闻呢，有很多的事情是跟我们现在看到这个火车有很大的关联。对，那至于是什么样的关联呢？我们先走到军营里面之后，我们再慢慢的告诉观众。好，那我们先走进去。听说呢，这个军营呢，它分成2个部分，就驻扎在这个地方。那我们要先探索他们的另外一边，它
就是一边跟还有在很远的另外一边。废弃多年的灵异地点，到底是否真的如同传闻般鬼魅身影徘徊不去呢？就让灵异侦丁带我们一探究竟。哦，这边还有那个铁路警察局的巡逻箱，所以他们等于说是军营跟铁路，就是铁路这方面应该是有一些合作的关系。我在想，不好意思打扰了。哟，地上，不好意思打扰了。我们才刚走到这个军营的门口啊，其实军营有很多那种，一般那种当兵的人都会讲很多那种很多传说，对对对，是在部队里面。可是说实在的，我们这次来探索的，就是我们收集到的情报来说，不是军营里面发生事情，对，而是我们看到跟刚刚那个铁路有关系的。你看这地上，这应该是他们前面的这个广场吧？对，就是平常可能要集合的时候，或者是他们休息的时候。就在我们才刚踏进这个神秘的气场，尖兵似乎马上有了特殊感应。哎，我听到有人在打麻将，哎，有那种咔啦咔啦咔啦的声音，对不对？有没有听到？是那种洗牌那种声音，就是咔啦咔啦咔啦这样子。对，不好意思，打扰了。你看这边还有一个那个，就是打篮球那个篮筐。不过因为其实他们已经牵手很久了，所以后面应该也是年久都。那个在军营里面，好像有东西掉下来，哎，我们走进去看一下好了。你看它外面的墙壁的地方，有写什么同仇敌忾啊，什么誓灭丑类。这种口号现在已经很少可以看得到了。对啊，不过我们现在我们也几乎没有机会去军营，所以不知道。不好意思打扰了。你看外面还画另外一个阿兵哥的那个样子，这个也有辟邪作用吗？他们像这种东西有吗？画那个阿兵哥。不好意思打扰了，我们走进来看一下。刚刚我们就是从这里面啊听到有嘣一声很大声，砰的一声，这是什么？这是铁桶。这是装什么？不知道，这是属于部队里面的。为什么会有一件这个？不好意思，这是什么？雨衣，对不对？对。哎，还有一个帽子。你看，这个空间里的怪异物品会与我们所搜集到的传闻有关吗？或者只是单纯的废弃物呢？为了能够揭开此地传闻的神秘面纱，我们不能放过任何蛛丝马迹。他们窗户都被拆下来了，都放在旁边。不好意思啊，看一下哦。其实他们也没有留下太多的东西，对不对？而且你看哦，这个窗户怎么会被这个木板钉起来了？对不对？他们全部把它封起来了。不好意思，不好意思。哦，天哪，这有个小小的安全士官站哨的地方，这边有写，而且他还写说。盗卖窃取，懈怠者处死刑，就是可能这边不知道是放什么的，会不会是放那种枪支，就是弹药那一类的东西？我觉得是吗？是吗？是。对啊，所以他用铁门，对不对？对，就是你看这个铁门这样子，不要关起来，我会怕。就是像这样的铁门，但是在里面呢，我们却发现了好几张的椅子。蜘蛛网，对，有蜘蛛网。哟。不好意思，打扰了。我们走进去看一下。我想这个军营啊，应该没有废弃非常的久哈，因为东西都还算不是说很，而且它蜘蛛丝也没有结的说非常非常的多。它这个是一个门，可是外面我们看得到是好像它用砖块对整个封起来，上面也看得到。不好意思，呀，我觉得这边才是我们刚刚讲的那个真正的是在放那种比较重型的那种枪弹，还有枪架，就是放枪的架子。它上面还写了每个人的名字，就是它应该放在什么地方，然后用这种铁门把它关起来。不好意思，打扰了，好可怕！我第一次看到这个，我也是，因为平常都是在电影里面的。对。什么？那个铁门，我刚不是关起来，突然轰的一声。Amy 顺手关上的铁门为何会自己打开呢？是因为老旧而螺丝松动，还是有其他的原因呢？一格一格。对啊，这应该是他们的衣柜间。啊，你有没有听到？那个放枪械的那个什么铁栏杆，是不是？
就是我刚刚讲那个门，它在移动是不是？我不知道它又哐的一声了。哎呦，好可怕！不好意思哦，没有，对不起，小心地上的那有个。灯管。你看这里面应该是他们的那个衣柜间吧，就是储藏那个衣服的，放一些衣服或什么东西的，对不对？哎呀，有东西在拍动的声音。有，这是什么声音啊？不知道，像不像那种人家在拖？有没有听到？很明显哎。不是，我觉得他好像是在滚，不知道是滚什么这样子，有一种像滚筒，就是这样子摩擦。哎呦，怎么会这样啊？看一下好了，不好意思，那个声音是从哪里来的？对不起，打扰了，打扰了，打扰了。没有啊，没有任何一个地方是有像我们刚刚讲的这样滚的那个声音哎，好奇怪哦。看一下。不好意思，不希望人家进来，我觉得。你看，所有的那个都被窗封口，对，还有连门都被封死。被尖锐声响吸引而至的尖兵，难道是当地亡灵有心的引导吗？而这会对外籍队造成什么伤害呢？接下来的状况说明一切。你打开。什么？不好意思，不好意思，是我开门掉下来吗？没有吧？那个门外面是那个全部都是墙壁耶。用砖头砌起来了。对啊，可是为什么刚刚有一个？怎么了？怎么了？完了！不知道，东西碰到了这边。是你头发扫到是不是？不是。不要紧张，因为我头发没有那么大把，它是很大一把这样扫过去。你说有人摸你还是？我不知道那是感觉毛还是什么，我不知道，很恶心哎。有毛？到底是什么怪物吗？不好意思打扰了，小心！哎呀，那个天花板上面那个灯罩掉，那个掉下来在晃。啊天哪！啊，不好意思，听说呢，就是这边常常有一些那种卧轨的人，就是尤其是最后一个老贝贝，他因为含冤而死啊。对。然后他们还在军营里面有看到那个老贝贝，最主要原因是看到他出现。然后这边有另外一个好像是会客室还是什么，而且你们看哦，他们这边它真的是每一个窗户都被封死了。对啊，为什么用砖会把它砌起来？哇，你看那边还有一个护身符哎。对，你看窗户。这边是有一个那种保平安的符，就挂在这里。可是部队人家不是说那种有钢盔还是什么，就是会有有国徽的话，对啊，就是对啊，可以镇压。我觉得可能已经到一种没有办法镇压的地步。在这个非常奇特的格局里，它的建筑方式有什么特殊意义呢？还是有心人士想要将此处的怨灵用红砖墙给封住呢？但似乎因为我们的进入给了当地亡灵压力，即将发生的状况会不会就是灵体的反扑呢？怎么了？怎么了？怎么样？哎呦，你们小心一点！刚刚这个门就在我们前面这样子哎，怎么这样塌下来？而且差一点打到你们，你们真的小心一点。不好意思哦，知道吗？那种自杀的人是很恐怖的。听说那个北北呀，他那时候他们去帮他那个收尸的时候啊，然后其中有一个军人，有一个军人就在旁边谁他们就哎，因为他觉得很不耐烦。对对对对。我们再走过去看一下好了。其实这个部队啊，还怎么说？他们的这一边还蛮小的，对，你这样能搜寻过来，它隔2层楼吗？哎，这边我们也没看到嘛。对不起，哎呦，外面好恐怖哦。打扰了，进来看一下吗？谢谢。这是什么地方啊？怎么地上这是什么？对啊，这是个关人的地方啊，因为它这边有一个，这是放东西的吗？还是好像关人的？不知道。应该几地是吧？你看，而且它上面呢也是用那个什么，用砖块砌起来，所以即使要爬出去也爬不出去，所以这边是紧闭式，有可能哦。不过这边哦，你看看都有一些那个强力胶什么，就说一些可能有人来这边吸强力胶，毒，所以说变成那种废弃的房子就是这样子，
所以我们要小心一点，好不好？有那种陌生人或者是一些流浪汉。打扰了，往这边走。这边还有另外一个入口，不好意思，打扰了哦，谢谢。这个味道怪怪的。你们进来看，这是他们的味道特别怪哎，因为是厨房吧？可是怎么有那种臭腐朽的味道？你看，这是他们煮饭的吗？对，应该是。有2大口，然后这边你看一样，他们的窗户，它几乎每一个可以通的地方，全部都用墙砌起来。是不是他们之前也有人什么，吃那个仓蟹逃亡或什么之类的？不好意思，导演，你让我听看。差不多。没有了哎。我们现在那个刚才好像有发现一些异状的那个。你说那个枪械室？枪械室，还好，我们就在那个寝室好了。就那个寝室联会议室那边有没有？我们在那边做空警实验，看你这边到底有没有那些。好，我们也希望能够在这个地方寻找到那个老贝贝，就是那个卧轨那个含冤而死的那个老贝贝。我们现在已经在这个就是军营里面啊，架设了那个DV来做空警的实验。因为其实刚刚在搜寻的过程当中，我们不知道里面到底是什么样的东西，可能是有我们不小心碰到或什么东西掉下来，但是就是一直有不明的声响。对，尤其是在那个机械室，对，放枪械的地方，那个门还会自己这样，正好还是火车经过的时候，对，就是觉得蛮奇怪的。一直围绕在我们周遭的能量到底从何而来呢？是卧轨的亡灵吗？还是聚灵作用引起的呢？就让我们静待实验结果。我觉得，所以我们呢，真的要尊敬死者。对，因为后来那个军人啊，听说在这部队里面啊，他有一次还跑去卧轨，就是跟那个北北一样，就是这样一样的动作。还好是被那个就是晚上执勤的人看到，把他抓下来，但是他自己完全没有意识，不知道他自己在干什么。对啊，这是一个很恐怖的事情，因为你完全没有意识的状况下，你会做出一些什么举动，自己都不知道。街兵们发现了什么呢？难道是 DV 拍摄到什么不可思议的影像吗？广告过后为你公开前所未有的灵体显现。意识状况下，你会做出一些什么举动，自己都不知道。我们刚刚看到那个铁桶，就是里面有一件雨衣跟一个帽子的，他只是这样晃了一下。到底在 DV 下出现的影像是什么呢？会不会就是亡灵呼救的讯息呢？让我们仔细观察画面。这是什么？门纱门。可是你知道吗？那个纱门它外面是用砖头砌起来，是没有空间的。可是我们刚刚有讲到说，其实，在另外一个空间的人呢，他们看到的跟我们看到其实是不一样的。他们看到的是无形的。对，我觉得搞不好他们并不认为那是一道墙，把这个门隔住了。是那个墙壁耶。对啊。好，我们拿去检查一下。不好意思，打扰了。在这封闭而神秘的空间里，到底有多少灵体流窜呢？一直盘旋在我们周遭的能量就要显现了吗？
断异动的气场里夹杂了什么样的魂体行动模式呢？请大家仔细观察画面中的任何动静。或许是因为以前政治的关系，所以呢，军中啊所有的消息一律是封闭的，外界不得而知。也因此呢，让这些军中啦或者是军营啦，无形之中蒙上了一层非常神秘的色彩，总是很神秘。哎，可是刚才在那个走廊里头，DB8架在那边，为什么这个门来来回回不停的这样开开关关？那个门打开，我们着实吓了一跳，我就觉得说怎么会是完全？如果说你说要有人躲在那边，然后这样开门好了，可是那个是墙壁，而且砌起来了。对，已经砌起来的，就整个是封闭的。所以呢，那个移动的门跟墙中间几乎没有办法就是墙立人了。对，还是这个军营是废弃了以后才把这个墙砌起来的。其实呢，对于灵界的朋友来讲，那个墙是不存在的。对，一般来说的话哈，因为我们有很多的这个所谓的通道或什么的哈，有时候我们看到的其实可能是一片墙，但是对他来说，可能它就是一个走道。所以曾经我们知道，就是说有一些像部队里头啊，不管是在军营里面，或者是甚至我们知道军队的这个所谓看守所里头，都曾经有过一些灵界传闻。那这些灵界朋友，他可能是从墙壁这个地方出入，即使现在我们已经把它再封起来了以后呢，但是呢，对他们来说，还是他们还是认为看到的是那个走道啊。那老师，刚才在这个最后的这个DB8架在那边的空警实验里头啊，来回移动的究竟是军人身份的灵界朋友，还是那个老伯伯卧轨的老伯伯，或者是因为军队整个撤走了，四方聚集的一些灵界？应该是不同的灵界朋友在那边在出入，因为所以不是军人身份。因为我们没有看到仔细看怎么样，因为军人不是要理个平头，这不一定啊，因为什么叫军人理平头？你老师也理平头啊？对啊，因为他就不是军人啊，才贵也理平头啊，对不对？那平头多了，印象中嘛，所以很多人在那边进出啦，只是说年龄层我有看到有比较大一点，有比较小一点。你没看到老人吗？很老的，没有看到，目前为止还没有。对，目前为止。可是我觉得他这个现场的环境很奇怪，然后有一个军事单位是这样中间这样切开，然后是旁边都有两个那个军营单位。或者这样说好了，这样子一个这样锋利的火车这样走来走去，会不会对这军营的风水有什么风水可能不好？其实对风水会受影响。一般来说，你就像我们一个房子一个完整的地方被破开了是一样的意思。那一般贯穿之后呢？通常就像我们住家如果你是一个贯穿，就是类似所谓穿堂，那么就等于住家里头风水头最差的一种风水。不过我想，既然这边军队的力量这么的强，然后呢，刚才居然连那么厚重的一个铁门都有可能把它弄得倒，接下来如果丸子妹在那边做一些灵学实验的话，恐怕危险性大为增加了。是不是？是。到底情况如何？赶快来看看灵之前线的怨念产生。分成就是两个部分，所以我们要从好像它中间是隔了那个铁道的样子。对，对，我们这边可以看得到那个铁道。然后是这里对不对？有人在跟我们打招呼哎，是不是？是吗？你们没有听到一个声音吗？好像在跟我们打招呼的感觉。不好意思，这是他们军营吗？可感觉好像有人。隔壁有住家。对啊，我们好像到他们另外一块的军营的部分，因为其实中间好像是隔着这个一个铁道，所以基本上呢，有什么状况发生的时候，两边都可以互相的支援。对，不好意思，打扰了。其实他在又来了，有那个声音，我觉得是不是在跟我们打招呼啊？对不起哦，好奇怪。其实他们的这个外围跟我们刚刚看到的另外一边的外围蛮像的，对不对？同样的格局。它的外面好像就是一个空地，对，它蛮操控的地方。有声音？什么
么声音啊？好像东西掉下来的声音，对不对？我觉得是石头滚落的那种声音。不好意思打扰了，打扰了。是哪里啊？好暗哦。对不起打扰。你看这边这个，他们有一个柜子，好像是有点像鞋柜那样的感觉。对，好像是鞋柜的感觉。不好意思，我刚在那边听到好像有石头掉下来的声音。不好意思打扰。你看，这是什么？这是烧东西的吗？窑吗？烧柴的，是不是？不知道哎，这边有个孔，很奇怪。这边有一个，这边有一个。不好意思，这边有一个哎。然后下面有一堆的那个啤酒瓶哎，可是这个看一下，没有哎。怪异的建筑方式到底有何作用呢？难道具有特殊意义吗？就在制作人才哥接近后，尖兵有了惊悚反应。它有入口吗？可以通啊！怎么了？怎么了？怎么了？有人摸我啦！我没有啊，我手跟你牵在一起啊。不是，我现在在伸出去的时候，不要制造恐慌，好不好？没有了，那个后面有人摸我是真的啦。有吗？哎，你小心点，自己小心啊！等下那个。可以吗？难道制作人也遭到灵体无情的攻击吗？前方出现的白色物体到底是什么呢？突然有东西遮到一下，真的假的？是不是动物啊？可是这没有入口哎。啊，小心一点啊！又来了！什么声音啊？什么声音啊？什么声音啊？好像有人在转那个铁棍，是不是？好像有人在转铁棍的声音。不好意思，今天是那个隔壁，还有人。对不起，不好意思。你看这边还写什么中队的，还有什么大米、黄豆什么，这是干嘛？会不会是他们的那个粮食的储藏室？因为等于说这边也有一个部分是属于那种放军粮的，会不会？对，应该。可是这边也太小了吧？啊，好老旧的这个衣柜，还有我发现好多徽章。对不起哦，可以看哦。不好意思哦，你们看，这个徽章是新的耶，很新哎。对呀，而且各式各样的，你看还有别的国家的，这是别的国家吧？对吧？没错。美国。对啊，这还有个小碟子哎，哎，这碟子好恐怖哦！你看，怎么这样子？这碟子怎么长相？好像有人玩过什么？这是墨汁吗？还是什么？我不知道。可是又不像。我觉得好像这种可以玩碟仙那种，而且还破掉，你看。啊，这个碟子好恐怖哦！怎么了？这真的是引灵工具吗？尖兵又发生什么状况了呢？难道是传闻中的亡灵要对我们展开攻击吗？外警队遇到前所未有的危险，能全身而退吗？就在 Amy 翻动疑似引灵工具时，状况发生了。这个碟子好恐怖哦！怎么了？我后面有怎样？没有啊，好痛哦！没有吗？没有怎样？好痛哦！有个东西刮到我了。快走，快走，好了，快走，快走。对不起哦，不好意思。啊，这边有个楼梯耶。不好意思哦，我看一下。你看这边还有人吸食强力胶那种感觉。啊！怎么会有听到？你们听到？听到里面有人说喂。对。是不是流浪汉？因为这边有那种吸食强力胶的东西。有人吗？拍谁哈？有人爹。
看着哦，拍谁？你当多家？不好意思，没有哎。我有听到了。什么？他说没啊。真的吗？他说没啊。我没听到。我有听到。从这边传出来的吗？我不知道。有东西刮到，又刮到了。可是我没有碰到。没有东西哦。不断出现的状况会是亡灵恶意的骚扰吗？就在剑兵受到攻击后，恐怖而诡异的声响接踵而来。哪有呢？拍谁啊？怎么没有声音了？拍谁？是不是有那个陌生人还是什么的？看一下，我们走进去看。哎呦，好可怕啊！到底要从哪边走？我们先走这边好了。又来了。这边呢是这里这个走廊上，天哪！因为这边走廊上有好几个门，所以我们很怕会有东西躲在里面。不好意思，哎呦，这是什么？怎么建成这样子？怎么了？怎么了？怎么了？好像天花板有东西掉不下来，打到我了。重重危机就像是在我们周遭埋了地雷般，随时有爆炸的危险。而一直受到攻击的尖兵，又在众人毫无防备下有了猛烈的反应。而且那时候发现刻意要把它弄掉。怎么了？我背怎么了？我的背有东西刮到。怎么这样子啊？我有个办法，可不可以啊？我们可以背贴背走。可以吗？试试看。哦，这样子，这样子我们就不会被攻击了。看一下，你帮我看，我帮你看哦。Amy 想出这个对策，以应付一直不断的攻击，这样能够就此减少在我们身边隐形的威胁吗？还是会让亡灵更加发怒呢？我这边就是只有一块木板啊。哎，我发现我这边有那个东西耶，又来了。哪里？你呢？手背这边。你看它一直不断袭击你的。老贝贝很色。什么？老贝贝是不是很色？你不要乱讲话。你看你说错话了。对不起。拍谁？不要说他了，真的。对不起哈，妹拍妹。谁？我不是。等下阮吼烧真侪金纸给你好不好？吼，唔通安尼哦，阮知影你的囝拢无友好。怎么了？怎么了？摄影师。哟，你还说他适合，他怎么男女都吃？不是啊，我们就这样走了。我觉得这样走比较安全，不要背贴背的这样。打扰了。不好意思，拍谁哦？怎么了？怎么了？怎么搞的？你看不到他？怎么办？哎呦，怎么我好毛哦！我的天哪，为什么那个门，然后这个东西又是晃，又来了，还有，它本来是关起来，后来又开了。不好意思，是因为风吗？你看，又来了。那个阿伯，敢是你？他那门晃的不，他那个门晃的很奇怪。对，它绝对不是风吹，因为它有一个规律这样子。是什么力量让静止的门摆动呢？就在我们仔细研究时，空气中突然有了诡异的空间音。搞不好是有些人神志不清。好恐怖哦！我们听到一个男人的声音，老贝贝在咳嗽，是不是？好毛哦！等一下，这边是不是有人在这边住？会是流浪汉？还有拖鞋的声音哎！是不是啊？哎，我真的搞不清楚是人还是那个哎。我没有听到拖鞋的声音，还有听到老人咳嗽的声音。那好奇怪哦。可是完全看不到有任何的东西。很奇怪，你看在地上还有另外一个衣服，会不会是真的是有流浪汉来这边住？对。不过他们这边哦，跟我们刚刚搜寻的另外一边比较不一样。你发现它窗户都在。哎，对，对吧？他们有被封死。对，所以这边我觉得好像是。摄影师小心那个电线，我看到电线在你后面晃。小
小心一点啊！我觉得并不是只有我们那个主持人有危险，你们自己要小心。对不起，打扰了。哇，这边好大哦！看一下，对不起，打扰了。拍谁哦？天哪，这个我不知道这个空间是做什么用的哎。啊，上面还有人写脏话。喷气。对啊，不好意思，而且这整个军营里面这边也是都空掉。对。而且他们东西搬得蛮彻底的。嗯。你看这边是做什么用的？这是什么？就是他们执勤的时候穿戴整齐才能进去。哇，好多柜子哦。不好意思，来看一下。哦，再看一下你们。拍谁就空下去嘞。对不起哦。拍谁？哎呀，我吓一跳。你看到吗？我不知道那是什么。我记得那个咖啡瓶是在上面的，在这边的。对不起，里面全部都是女性内衣耶，好恐怖哦！这是怎么讲？原来有一个怪声音。有男人的声音在咳嗽。对啊，可是问题是，怎么这是我们工作人员呢？你看哦。赶快我们进来带一下，在这里面竟然没有声音。四周缥缈却清晰的声音，是亡灵的怒吼吗？跻身在窄小范围里的尖兵会有什么危险呢？啊！好痛哦！别这样子嘛，拜托好不好？痛哦！到底是什么？你有看到什么吗，摄影师？没看到，就这样撞过去。你看红了，红了。还好吧？这边先出来。对不起，不要这样子，我们没有拿你的东西啊，不好意思啊，又来了，怎么了？又有东西弄到你是不是？拉我的背啊，就是这样拉一下。你干嘛啦？怎么了？你刚差点跌倒。有人拉我。有人拉你？没有啦。太夸张了，连摄影师都这样子。哎，小心！小心啊！你小心一点呐！不要进去，不要进去，太夸张了。到底有什么东西躲在里面呐？没有啊，又来了啦！啊，怎么办？不断在四周攻击我们的，难道就是惨死在铁轨上的亡灵吗？还是此处有强大的聚灵作用呢？广告后马上回来。没有啊，又来了啦！啊，怎么办？怎么办？在这做感应的。这边做感应的，大家都被攻击，这个很危险呢。因为我不知道攻击到底是什么人攻击我们啊。现在啊，我们就是让 Amy 在就是我们刚刚看到类似像是衣物间的这个地方做干净，因为呢，我们刚刚在这边就是有发现到一些女生的私人的内衣裤这样。那其实，在这种军营会发现这种女生的内衣裤，其实是一件很奇怪的事情。而且刚才其实在这边就是我的手就是有被他这个门给撞到。那我们现在就来看，大家手不要放这样子，自己。记了，因为我紧张。不要紧张。又听到一个声音哎，我好像听到那个又有那个咳嗽的声音。
小心一点哦。Amy 被灵体能量影响了吗？还是真的有东西攻击她呢？让我们观察画面中的变化。怎么样？怎么样？我没有看到，我只有看到门。就这样，马上讲。Amy，不要吧！惊险的过程是怎么发生的呢？让我们逐一检查窄小室内的任何变化。不是老将不出手，哇，这个老将一出手，简直是非同凡响。对啊，你在那个门里头，哦，看了以后真是替你捏把冷汗呢。真的是。对，而且其实那时候还，我觉得有点怕，我觉得好像那之前哦，那个地方不知道发生什么事，因为有内衣还有内裤啊，是丢弃在那里。而且我真的本身有那种空间狭小恐惧症，我一直要站在那边，我就会觉得开始慌乱。其实大部分人都会有这样子的直接的反应，对不对？Peggy，你觉得 Amy 她在感应的那个过程，尤其是最后，让你看到了以后，你觉得你有什么样子的感想？你觉得像什么？像什么？我觉得就是像阿兵哥在换衣服的地方啊。对啊，就是像更衣间。那只是我好奇，他的过程中，他有想要跑出来过吗？我看他已经把门拉开了，为什么又放开？是被拉回去了吗？不是，是因为那个门我要就是说它关起来了，然后我用手要把那个就是没有把手的那个门那个圈圈这样拉开，拉开手要出去的时候，就又有一个很大的力气就要把门关起来，我赶快把手抽回来，因为其实否则的话就对他没有夹到我的手，我很快抽回来。不是，就很痛啊！我怕会被夹到。万一被夹到了，的确就会受伤嘛。对啊，对啊，因为力量太大。小黄，你觉得呢？他在里面这样的感应的时候，你觉得那个画面让你看到的像什么？我觉得好像很多人躲在那个洞里面，然后拼命的一直往外躲在洞里面。比如说那个柜子里，感觉就好像。你觉得啊，像不像是我们在那种电影里头看到的那种18铜人阵？因为里面上下都有那个门嘛。不停地开关关，开关关。Amy在里面就变得他不晓得该用脚去挡下面的门，还是用手去挡上面的门，前进也不是，后退也不是，拼命在那边练招。出来后，他大概武功就真的很高强，一甲子了。没有，在那个里面，他真的就好像是，就是其实阿兵哥之前还在不停地在更衣室里面开关关在拿东西吗？其实应该不是阿兵哥，因为
我们这样看到，就是说里面可能有很多的不同的灵，在里面跑来跑去。不过，看它在动那个东西，应该是我们讲有可能是流浪汉。他是在取那个柜子里面的东西，对，还是说刚好一格一格，他就窝在那个格子里面？他是打开那里面看那里面的东西。哦，对，有时候有些可能流浪汉或者什么，他可能就到这些地方去，他去翻翻看每个柜子里头有没有什么，他可以拿或可以利用的东西。四处翻动，对，找一些值钱的东西，对不对？对。你不是有好朋友干哥哥是军中的朋友吗？如果呢，我跟你讲说，你现在想要送给他一个礼物的话，你会想送他什么？老师的护身符。哎，没错，建议你啊，让你的朋友啊，哎，利用放假的时候到这个网咖、网吧，哎，去加入鬼话连篇之友。我告诉你，我们有玉琉璃可以送给他。但是呢，我跟你讲啊，建议你朋友啊，到了这个 www.55.com.tw 之后呢，加入了鬼话连篇之友，要注明他要的是男的那一条。哦，有男女的，当然，这个是男生，本身是有男女之分的，所以呢，他如果要带的女人那条可能太小，不常戴，也不能够替他做到一些保庇的动作。但是呢，节目的最后还是让我们来看看今天到底有哪些的惊悚画面。请将答案及个人资料传真到23462296，就有机会获得精美的赠品哦。哎呦，怎么会这样子？是这里吗？等一下哪里啦？这边？这里吗？不是，我怎么觉得好像带过去了？不是，我觉得是这里。